大妹子，那什么，你消消气儿啊，别生气。那个常言不是说吗？莫生气，气出病来无人替，气大伤身呐。哎妈，我这事过去了呢。哎呀，老王大哥呀，挺大个老爷们儿，你说咱们街坊邻居住着是吧？谁都行，有个着急上火的时候，你也别生气了。我没生气。呸！贱皮子。不是，你不知道他一会儿冷一会儿热，我觉得挺好呢，生活不单调。哎呀，别，你别管单调不单调，有个事儿没弄明白。我这兜里的哪来的100块钱呢？对呀。哎呀，我想起来了，早上我给你兜塞100块钱，让你交电费，你交了吗？哎呀，使劲的！哎呀，我光电的出去扭秧歌了，我把这事儿给忘了死死的。哎，不，你等会儿，恁家这100块钱找着了啊？俺家大门那100块钱呢？呀，我也想起来了，那个刚才我买菜去，走到那花池子呢。我捡着100块钱，看看是他的不？哎妈，四五六啊，对呢，四五六，真的，四五六，刀气了，容易伤感。妹儿啊，你在这心情哈，我特别能理解呢。有你啥事儿？我告诉你，全都是因为你。要是没有你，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对不起，我又发火了。哎，我这事儿过去了呢，我买衣服去了啊，再见。老范，你看着没？今儿老王大哥和平常不一样，你瞅瞅人瞅的眼睛都绿了。你才看出来呀？啊，你看出啥了？春来了，开始荡漾了。哎，你荡漾的啥？你是？哎，对了，那王大美人是单身，老王大哥也是单身，正好咱俩给撮合撮合。你拉倒吧，他俩就不是一个槽上拴的驴。你怎么能这么说话？大哥，我问你一句话。你说实话啊，你看大美人那人咋样？我一见他不是吗？妈呀，我这个心呢，稀烂稀烂的。那快点追呀！你早说呀！春天在哪里呀？春天在哪里呀？春天就在我的身边呐！哎呀妈！哎